票，对面的血条给焊住了，动不了了，动不了了。我们家有没有个亲吻把那个加成归过？你做什么法？你做什么法？给我站好！耀武扬威，谁要你呀？啊！看我哥，看我哥！看看我哥！打你就是玩，知不知道？哎呀，真的是感谢我幸福宝宝！你有宝宝吗？先给我搭把手圈，给我打一个嘎星星。你有宝宝吗？没有吧？有人当你宝宝吗？没有吧？啊，有当宝宝了，你再拽，知道吧？要像我这样子。挠耳朵有什么用啊你？挠耳朵啊？你别笑。这小子他们家喜欢 DOTA， 我们家成的时候能不能再补一点点？这小子喜欢 DOTA， 真的是他就喜欢 DOTA。感谢我幸福宝宝，看到没有？我有宝宝，你有吗？羡慕不来吧？啊！他要气死！听天由命吧，听天由命吧，兄弟们，咱们听天由命。代表的公举手中旗，天下足以无人敌。到我这把战马旗，天高北斗皆可依。要干就要干到底，要战那边风云起，坑天坑地吧坑风雨，坑得起这般洗礼。正场上把他赶成王，稳如泰山太苍皇。树立在不彷徨，独自一人挑大梁。一波云铁显忠义，大恩大德心中记。五湖四海皆兄弟，彰显我们凝聚力。征战八方这一世，早已立下了宏图志。蛟龙飞我风敢吃，称霸就在这里。咱收一波，咱收一波他，收一波他了，咱再收一波了，不收他这把包输的，收一波，咱收一波他，收一波他，对面肯定要偷，差的不多，咱收一波热气球，直接来一个热气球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，现在只有5秒可以上，别又掉地下了，别再掉地下，只有5秒，只有5秒，咱别再掉地下了，可以上了，收一波他，拿下！少爷永远还是少爷，少爷永远还是少爷，少爷拿捏他的准得很，少爷还我，少爷还是拿捏对面的大哥都老头子了，知道吧？对面的大哥老头子了，都没有劲帮他打了，对面。哥是你扛下了所有，掉地上了一个。来，先给我来10个蹲起，别急，30秒后再做，我把你放大。不是在做了吗？来个舞蹈，这啥舞蹈还给我好好跳？那你没音乐我怎么跳啊？你得放音乐啊！快点，快点，自己放音乐。
他给他再从准备升3人5级去那个女的这边，对那个男的好的 OK， 可以。你去哪玩开心就行了，升3人开心就行了，开心就行了哥，去哪玩开心，主打的就一个开心心情。你弄啥家伙了？直播了？你最大的那停包可嫌着你了，停包，天天问啥问可嫌埋着你了，又个表白的，嫌着你了，走在路上想家，生活的虽然累，横过脸颊。谁在西楼唱着儿女情？听完了，改天再从准备升3人5级，准备嘉年华了吗？嘉年华哪个人直播间？到时候我给你站队。你和他哪的明天车队找你玩去。淮阳的哪个女的哥，我关注一下，到时候我给你齐心协力，还是那个小蔡直播间啊，小蔡我给你搜一下，小蔡。哦，改名了吧，少爷？哦，少爷改名了吧？我说呢，少爷。弄半天我少爷改名了，我知道了，小蔡。啊，知道了。你这不是这个我好大哥吗？我少爷改名了吗？不那宇大哥吗？我宇哥，宇大将军是我宇大将军吗？我宇哥吗？这不是你宇文哥吗？哦，我宇文哥 ，OK， 宇文哥，行。哎，小蔡现在还开着的吧？啊，原来是我宇文哥，我猜的，一说小蔡我就知道是宇文哥，我宇文哥，刚有个人模仿你，好吧，我是宇文哥，一个熊等级的，没有等级的，天天我宇文哥呢，我操，天天我宇文哥呢，我去拿点吃的，我打饭了。